今天教你们如何不用剃须泡泡也可以做出这种绵绵泥哦，快点赞收藏起来吧！首先我们拿出一块旧泥，就你平时玩腻了的那块泥，然后直接加入沐浴露，再加点清水。最重要的一步来啦，就是尽量的让沐浴露起泡泡，因为这些泡泡就是来代替剃须泡泡的。你们看我现在已经起了很多泡泡了，然后把它们混合均匀就可以啦。这个方法是不是没有剃须泡泡的你们最需要的呢？这样一块绵绵泥就完成啦，手感短短的，还能拉个帐篷。快来评论区告诉我，你们成功了没有？